大家好，我是罗斯，我们来看新加坡的走势以及个股的分析。今天指数层面延续了昨天强劲的势头啊，标普和纳斯达克都是上涨收盘啊，标普最终收涨接近1%，纳斯达克 QQQ 接近2%的一个涨幅。那标普的话午盘也是到达了4000这一个整数关口非常的强势那今天科技股的话还是表现的比较的不错Amazon 和特斯拉都是继续的拉升。那 Amazon 的话是连续几天的有一个向上的拉抬，那特斯拉的话昨天其实没有怎么动，对吧？昨天大科技其实都在往上拉，那特斯拉昨天并没有太多的一个向上的一个动能。那今天的话在早盘震荡之后迅速的迎来一个补涨的行情那对于特斯拉之后的一个看法我们小伙伴有些也是还比较关注。那今天来分享一下特斯拉之后的看法。那对于标普以及整个大盘下周的一个走势以及我们的观点今天也会来再做一个分享。那从我们研发的资金工具上面也是挑选了一些个股，今天也会来挑选一只来和大家做一个分析，我们为什么会选择这一只个股，为什么近期有一个比较大幅的一个拉升。好，那我们还是首先来看一下指数层面的一个情况。那标普的话 SPY 今天上涨接近1%也是延续了昨天的一个上涨的一个态势。昨天的话标普收涨超过5%，纳斯达克收涨超过7%今天继续的向上。那对于指数层面来说的话呢从这两天态势来看应该有不少的获利盘都已经是积累了不少的利润那今天继续上行了之后我觉得短期之内你肯定是不要去追了当然下周的话呢这个上方我们可以看到之前9月13号这一天也是公布了 CPI 的数据。那这一天公布 CPI 数据之后指数是一个大幅的下行，对吧？因为当时这一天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CPI 的下行的幅度是不及市场的一个预期的回落的非常的慢所以给市场造成了一个信心上的一个打击包括当时鲍威尔包括整个美联储还是非常的鹰派的一个措辞所以这一天的话是一个大幅的跳空低开这一天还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跌幅那这个缺口的话呢是在4050到4100之间所以下周如果说继续向上走，我觉得也还是有这个可能性，好吧去补一补这个缺口也还是有这个可能性，但是我觉得可能性这个不会特别大但是有这个可能性的，好吧我最觉得大盘的会一个潜在的一个走势的话是如果说再向上去走一走，对吧？再向上去4050这一些4000多的这个方向去走一走的话希望它能有一个回撤这个是我的一个看法如果说大盘下周在这边横盘或者是向下有一个回撤，或者说先拉升再回撤我觉得都会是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走势那如果回撤下来SPY 以 SPY 为例的话，如果再次回测到385到390这一个区域那我觉得如果说在那个区域回测下来之后，并且能够稳住的话应该是一个再次可以去择机入场的一个机会这个是对于SPY 而言。那纳斯达克QQQ 也是今天终于去突破了这一个60均线的压制。对吧？那短期来说的话呢纳指肯定还是明显的弱于道琼斯和标普的。那这几天靠着大科技的一个拉升纳指还是涨幅不错但总体上表现还是弱于其他的一些指数那对于大科技里面的一些个股一些成分股来说呢我们先来看一下 Amazon。那 Amazon 的话我们也是提示过非常多次近期的话我们是做过2次抄底。第一次的话是在它这个10月底发布财报之后是有个大幅的向下跳空低开，那一天的盘后的话一度是跌幅到达了20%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那我们那天盘后在我们的波段群也是在讨论如果说 aggressive 一些的话当时就是可以做一个入场的那周四盘后周五的话是一个低开高走所以我们当时的话90多块钱去做了一个抄底，然后在100块钱上方提示我们的波段班的会员去把它给出掉，然后是预测它要下来，那这个果不其然是有一个顺势的一个下探，那探到了88到90块钱这一线呢是连续在这边横了4天，对吧？没有怎么动但是在这个昨天 CPI 出来之前就周三这一天是有个向下的一个破位所以这一波杀的还是比较狠的基本上散户的筹码应该都是被洗的比较干净了都被杀出来了。所以说对于 Amazon 来说的话，我们也是连续的提示在这一线去做一个入场加仓的动作。那这两天的话是有一个大幅的一个上行昨天是拉了超过10%，对吧？还是一个非常夸张的一个涨幅所以说对于 Amazon 来说的话呢
止盈位继续的上移如果是有波段抄底的一些仓位的话，止盈位继续的上移这一线我觉得也走势还是不错的，对吧？但是短期呢涨幅也是稍微有一点大所以止盈位上移，保护好你的利润。那对于特斯拉而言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 Tesla。那 Tesla 是昨天其实并没有怎么动，对吧？其实这个周三呢也是一个比较大的跌幅其实它在本周初有效的跌破200之后是一路的下行，还是非常的弱势那基本上多头的仓位，也就是散户的筹码的话，在它跌破200块钱或者它跌破190块钱，对吧？基本上都被洗出来了但是反而在这一线就是一个可以去反而是一个可以去入场的机会这个也是我们在反复提示的。那这几天包括昨天没有怎么动之后今天是迎来了一个补涨的行情。那今天早盘的话还是有些震荡，还是有个下探的但是很快就被拉起来最终还是收在了190上方收盘是收的不错所以说对于特斯拉来说呢我的一个观点是，如果你是继续持有这个多头的抄底波段抄底的一个仓位，我就继续可以去拿着。好吧，那在190、180下方都是一个非常不错的短期波段抄底的一个机会我觉得对于特斯拉来说呢，下周如果说它有去冲击200块钱这个整数关口或者到达200上方我们到时候再看一看是否要把这个波段抄底的仓位给出掉一些但是我觉得短期来说还是比较强如果你继续持有的话，我觉得应该还是 OK 的这个是对于特斯拉但是上方的话压力还是有所以如果说下周到了200块钱上方200块钱205块钱这一线的话，我们再看下一步会是如何这个是特斯拉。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对于这个我们的资金工具上面的一些个股的一些选择其中的一只个股的话是 DoorDash。那 Dash 的话是我们之前在会员视频就有在提示的一只个股它的话呢资金面的流向还是比较的不错其实在这一段底部横盘的过程中资金已经是在提前入场做一个配比都是一个 netting flow 流入的一个动作。那它在这个财报之后是有个大幅的跳空高开拉升的一个动作。那拉升了之后在这边也是横盘了几天这几天的话，大盘还是有一个上下震荡，幅度还是比较大，对吧？但是它的话在这边 hold 的不错然后 CPI 一出来就是一个10%以上的一个拉涨资金面继续的流入是一个继续流入的一个过程所以对于 Dash 来说的话这个个股是我们近期在分析的一只个股财报首先还是比较不错第二面就资金面资金永远是股市里面最重要的一个维度当然你需要看很多的维度去做一个交易的决策或者投资的决策但是资金面毫无疑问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维度之一所以资金面继续在流入那目前的话是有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涨幅从40多块钱已经到60多块钱了所以这一段的话利润还是不错那也是记得有这个仓位的小伙伴的话记得把止盈位给上移那有工具权限有工具的这个 access 的小伙伴记得在这边点击筛选它的一些其他的功能都可以来使用，好吧？好，然后这个是我们的网站 tmipartner.com或者搜索工行学堂可以看到我们具体的一些投资观点的介绍以及策略的分享下方的话是我们的一些介绍。那已经对于波段交易以及宏观的一些策略有一定了解的小伙伴的话，可以到我们的波段交易班以及美股实战课来看到我们具体的更高阶一些的投资的策略。我们每天都会在波段交易群发布比较多的我们自己独家的宏观的一些思考逻辑以及自下而上的个股公司行业的选择一定是你在外面看到的那些半路出家的文章视频一定是不一样的角度那我们的美股实战课也会每天公布会员视频也是从不一样的角度来切入解析这一个市场。好，让我们再次回到盘面上来那刚才说到了DoorDash，那对于 Dash 来说的话呢这一段的拉涨还是比较的不错。那目前来看也是到达了9月中旬这个位置的这个区间，对吧？还是应该有些套牢盘的所以在这一段的拉升了之后呢也一定要把止盈位给上移保护好你的利润但是目前技术面还是走的比较的不错所以对于 DoorDash 来说的话，我们之后可以继续去做一个关注。那对于整个大盘而言我觉得下周的话
你在这个位置即使它还是有可能性去往4050、4080这一线去走一走但是肯定是不能去追了，即使有一点还有一点点的汤可以去喝但我觉得也是不建议去追反而你应该在这一线的话稍微保持警惕一些因为短期的话涨幅已经是有点过大短期的获利盘应该比较多了包括近期踏空一些的散户都要冲进来追了，对吧？包括近期大量的做空筹码在这一线昨天都被拉爆了，对吧？就包括周三这一天，对吧？很多人都在周三这一天被这根阴线给诱空都在看空做空包括大量的一些文章视频各种各样的，对吧？在 CPI 出来之前都是看空的但是反而这些人都是不了解市场的底层逻辑的，好吧？那对于指数层面而言我觉得下周稍微警惕一些这边先不要去追先看看情况再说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看法。好，那这个是我们今天的一些内容。那今天的话今天视频里提到的只是我们的一小部分观点，我们每天都会发布更全面的大盘和个股分析，在我们的会员群以及波段群。那有兴趣的伙伴的话，可以到我们的网站TMI partner.com或者搜索工信学堂可以看到我们具体的一些投资的介绍。如果大家觉得我的分析有帮助也欢迎点赞关注转发点赞对我是莫大的鼓励也欢迎大家留言评论你感兴趣的股票或者正在关注的股票也可以私信我加入我们的会员群。然后祝大家交易顺利然后周末愉快，我们下期视频再见，谢谢。